贵的时候20-30一斤。今天啊，我就放贼一点，我用10米的杆，上次用个8米1，我感觉用短了。前期的窝子一定要打多一点点，只要把鱼群诱过来，今天就发财了。鱼群诱不过来，今天又是被盘的命。45的2.8米长的鱼货，把这个鱼货干2格，这2格都有快300斤。因为翘嘴啊都在水面上，所以我们就飞铅。飞铅就是把这个铅皮飞在这个漂角上，然后把这个太空豆拉上来，让它全部摆浮，这就是钓翘嘴的这个飞铅。全部准备到位，赶紧抛竿。动作，哎来了，这应该是第一条，看一下是什么鱼。